你好，我是喜欢设计用户行为，也喜欢设计自己生活的产品人任鑫，欢迎和我一起开始一段行为设计的学习和实践之旅。今天是这段旅程的第一天，我们先总体来介绍一下福格行为模型。这个模型是福格教授在2007年提出的，可以算是开创行为设计学科的模型。既然是行为设计学科，那么最最根本的一个问题就是什么是行为？行为设计的对象到底是什么？听起来很简单，对不对？行为设计的对象当然是行为呀。可事实上，我们绝大部分时候都会以为行为设计的对象是动机。你回想一下，如果你想让自己做什么事情，不管是减肥或者是读书，你会怎么来影响自己？是不是给自己讲道理啊，下决心，立 flag？觉得决心到了自己就会做，如果没做到就是决心不够，意志力不够强。仔细想想就会发现，我们的隐含假设其实是行为等同于动机。本质上我们没有做行为设计，只是在做动机调整和评估。不仅仅在个人生活中是这样啊，其实在工作中、产品设计中也会是这样。比如说让你治理一下办公室的迟到问题，你第一时间想到的手段是不是赏罚，比如说让迟到的人发红包？再比如让你想着怎么提高公司的产品用户活跃度，你第一时间想到的是不是激励，给活跃用户发红包，给更多的促销？这些行为都没有错，但是也暴露了其实我们仍然是把行为等同于动机，只是在一个维度上在设计行为。可实际上生活经验已经千百次的告诉了我们，有决心想做不等于行动上会做，而无数的产品成败也展示了有价值激励不等于有用户行为，行为本身不仅仅由动机塑造。那么还有哪些元素和行为相关呢？我们怎么来全面看待一个行为？怎么可以找到一个行为背后发生或者不发生的具体原因呢？福格行为模型可以帮助我们回答这些问题。模型非常简单啊，就四个字母 B 等于 MAP， 行为等于动机、能力、提示。比如我现在正在准备福格行为模型精读班的那个分享内容，写稿子，这就是一个行为。这个行为为什么就会发生呢？首先，当然是因为我有动机，我很喜欢这本书，它比这一类的其他书更精密、更实用一点。我也希望呢，通过系统性的输出，跟大家一起内化和实践这个模型。可光有动机就会来花这么多时间来开班讲课吗？不见得。如果我对这个领域不熟悉，需要花几百个小时来准备，我肯定不会做。如果我本身没有写作的习惯，没有这种讲东西的习惯，写一篇文章录一遍音要改几十遍，录一条音要反反复复搞几十次，我估计啊也早就放弃了。所以动机之外还有一个必要元素，就是能力。我本身喜欢看书，行为习惯养成的书呢基本都读过，相关的理念也很熟悉，而且平时也老在公司给同事们讲这些大道理，所以写稿子、讲课、做这个精读班呢，对我来说难度并没有那么高。正因为对我来说成本没那么高，而且我动力又足，所以这事儿才有可能。可是呢，有动力、有能力就一定会行动吗？还是未必。能做的、可做的事儿多了去了，为什么会分配时间来做这件事儿呢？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提示，我是在三层提示下才动手干活的。第一层提示是，我在自己的 Notion 知识库里开了一个福格行为模型的文档，我每天都有固定的一个流程啊，会打开这个 Notion 软件，每次打开的时候我就会看到这个文档在侧边栏提醒我说啊，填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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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二层提示呢，是我会把写稿子的任务分拆到我的日程表里，并且分配了具体的时间段，到时间了我的电脑和手表就会弹出提示说，现在该给福格行为模型写稿子填坑啦，所以我又被提醒了一次。最后一层保险呢，就是其实是站炉的小伙伴，就是每两天都会蹦出来说，任鑫老师顺利吗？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哎，其实就是在催稿嘛，对吧？就是提醒我检查进度。我常常在这种提醒之后才发现，果然已经比规划的进度慢了好几天，所以只好马上动手熬夜考几个小时赶上进度。所以你看，就准备稿子这件事儿，其实动机啊、能力和提示都需要。但是呢，现实当中往往还存在一种情况，就是一件事儿既有动机做，又有能力做，还进行了提示，但是就是没做到，这是为什么？
你可以翻开书的第33页看图 1-3， 会看到一张坐标图上有一条弧线。这张图展现的是动机和能力之间的关系。只有当我们的提示发生在了动机和能力的这根线的弧线的上方的时候，行为才能发生。简单讲就是，动机强的时候能力可以弱一点，动机弱的时候难度得低一点，能力强的时候动机弱点也能干，能力弱的时候就需要狂打鸡血。如果动机和能力综合起来不够，提示了也白提示。如果动机和能力综合起来够了，只要有提示就能动起来。我们拆开详细解释一下，就是这三个要素之间的关系，以及它们怎么综合作用，保证行为得以发生。第一个就是动机。动机越强，行为就越容易发生，这是我们的一个常识嘛。书上第35页的例子就是母亲为了救孩子敢跟棕熊搏斗。你说一个普通妈妈具备打败棕熊的能力吗？大概率是不具备的。但是绝大部分妈妈在孩子遇到危险的时候，动机会大到无限大，所以哪怕在能力值极低的情况下仍然会采取行动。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平时说啊，下决心打鸡血加强动机并不是完全没有道理。大部分的商家其实也明白这一点，比如说现在直播电商很火，我就本着参观学习的目的去李佳琦直播间看了2个小时，出来的时候也莫名其妙买了几千块钱东西。他在直播间就在不停地强化我的动机，要不然就是买这个光赠品都价值2000，从而增加了我的价值预期，要么就是只有3000个，3分钟就没有完了，错过了这几个月就没有了，我们这个几个月都不会上新，以此来强化我的损失厌恶。我的动机被从各种不同的角度激发，不知不觉呢我就下了好几单。在动机之外，第二个当然就是能力，对吧？行为越容易越有可能形成习惯，太困难的行为哪怕动机足够也是臣妾做不到的。比如现在跟你讲说，哎，你去那个奥运会上拿个短跑冠军回来，给你10个亿，我相信你不会因为想要这10个亿而开始训练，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事儿太难了，反正也拿不到嘛。但是反过来讲，我现在跟你说连续眨2下眼睛，来来来试一下试一下，连续眨2下眼睛，大概率你莫名其妙就照做了，不是因为我给了你什么好处什么动机，而是因为这事儿实在容易，对吧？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容易的事儿更好做。商业上也是这样，如果我们要培养用户习惯，就要尽可能的降低行为的门槛，让用户行动起来更容易。拼多多之所以可以在淘宝和京东两大巨头的笼罩下杀出重围，很大程度上是因为它极大的降低了购物门槛。5年前10年前我们觉得电商很好用很方便的时候，其实中国还有至少6亿人被挡在了电商门外，因为实在是太难理解太难操作了。你想象一下，就是7-8年前你怎么给家乡的老奶奶解释什么叫账户，为什么要用邮箱注册，什么是邮箱啊，诶，还得记个密码，密码我怎么记得住啊，什么叫商品分类，我点到分类怎么出来，什么叫购物车，我把东西放到购物车就是买好了吗，什么叫绑定银行卡，它会偷我钱吗？微信逐步解决了这些问题，因为要聊天，孩子们都教爸妈们用起了微信，然后因为过年要收红包发红包，大家莫名其妙的绑了一堆银行卡，对吧？而这个时候拼多多蹦出来，没有账户直接用微信登录，没有分类直接看到商品详情页，没有购物车直接买产品，没有绑卡动作，因为你为了发红包把微信上已经绑好卡了，这一些都极大的降低了能力的门槛，为拼多多打开了广袤的下沉市场。当然了，拼多多还有另外一个点极大的降低了消费的门槛，就是便宜。4.9块包邮10斤橘子，就算是被骗了也骗了不到5块钱，对吧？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这就更加打开了市场。而在能力和动力之外，第三个当然就是提示。有提示才会有行为。还是举之前的例子啊，我很有动力做这个精读班，也很有能力来做这件事儿。可是如果我没有把这件事儿放在我日程表里提醒我，站炉的同学没有隔三差五温柔的催我，估计我这事儿也就不了了之了。人生嘛，总有更紧急的事情会把这件事情给挤掉。生活中的例子就更简单了，比如说你下班之后走到了街上，经过一个蛋糕店啊，闻到了，哇，蛋糕好香啊，这个时候可能那个蛋糕的香味还会勾起我们肚子里的那个咕噜噜一下，然后你就会觉得，诶，好像晚上不吃饭买个蛋糕也挺好的呀。这个香气就是个提示，如果你没有闻到香气，你可能根本想不到吃蛋糕，也肯定想不起来要买蛋糕，对吧？
事实上，很多这种蛋糕店的香气其实是专门设计的，是一种香水，并不是真正蛋糕散发的味道。目的是什么呢？就是为了提醒你，吸引你嘛。商业上，我们也需要通过增加给用户的提示，来创造更多的交互和交易。比如前面讲的直播电商，其实就是不停的给你新的提示，让你买下一堆可买可不买的东西。而拼多多除了前面讲的降低了用户行为门槛之外，就提升了用户的能力之外，也给用户创造了大量的提示。早期用户刚刚接触网购，不大可能想得起来，哎呀，我要上拼多多买东西啦，谁想得起来啊？如果没有足够密集的提示，让用户多次购物形成习惯，拼多多也没有办法把这个东西做成长期生意，把盘子巩固下来。好在拼多多有妙招，就是让想要更便宜的用户发链接给其他用户，所以大量用户每天都会收到七大姑八大姨发出来的拼团帮我砍一刀这种链接，每天收，每次收到这种链接都会形成一个购物提示，这样就极大的促进了活跃交互。所以总的来说，福格行为模型说的是，如果想让行为发生，嘿，动机和能力要配合好，提示也必不可少。总结一下，今天我们学到了什么是福格行为模型，以及它的三要素，动机、能力、提示是如何相互配合保证行为发生的。我们管理自己行为的时候，可以从这三要素角度出发来分析，我们设计他人行为或者设计产品的时候，也要能把这三个抓手都用好。我们在学习别人的案例，比如说拼多多的时候，也可以从三要素角度分析，看到它设计的全貌，不要只看到了便宜东西吸引了用户这一层动机，更要看到在微信生态内极大的降低了电商购物门槛的能力设计，还要看到社交电商模式创造了更多的提示。有了福格行为模型之后，我们看待行为设计会更加的全面，能够找到的学习点和业务抓手也会更多。但是除了这些表面的价值之外，这个模型还有一个深刻的价值，就是让我们把行为设计从一个证明题变成了一道解答题。不用这个模型看待行为的时候，我们会把行为等同于决心，把决心等同于自我，对自己和他人做证明题。也就是说，如果自己没有做到什么事情，就觉得是自己决心不够，意志力不够强，执行力不到位。如果是别人没有做到什么事情，就觉得他是不认真、不用心、故意捣乱，或者是我们给的激励不够多、惩罚不够狠。这种看待世界的方式里面，只有评价和压迫，没有解决方案，没有行动抓手。而福格行为模型可以让我们真正的做到对事不对人，不再用结果来评价自己和别人，而是拆解看待行为背后完整的三个元素以及各个元素之间的关系，积极寻找问题在哪里，可以优化的空间在哪里，一步一步嘛，先看提示明不明显，再看能不能降低门槛提高能力，最后再考虑那个不靠谱的起起伏伏的动机，把一个我到底好不好，或者他到底好不好，或者我给的够不够的证明题，变成了一个多维度的有抓手的系统设计解答题。视角变了，不光是更有效，而且会让我们开心一点，这也是福格行为模型里一直强调的积极情绪的力量。好了，今天就聊到这里，相信你至少了解了如何通过福格行为模型更全面的看清楚行为，更有效地找到施加影响的抓手。第二讲呢，我们会聊聊具体怎么做行为设计。第三讲会讨论如何坚持做到。讲到这里，希望大家不要马上关闭 APP， 而是再走两步，读一张书，做一道题。听完我的介绍呢，你可以打开福格行为模型这本书，阅读这本书的第29页到第47页，也就是第一章，只有十几页，用不了多长时间就能读完，对吧？书里的内容会跟我的讲解形成一个互补的关系，很好的补充，也能帮你加深理解。但是听完讲读完书之后，最重要的不要停留在脑部按摩，就是啊看完拉倒，还得把知识点和你的生活场景做结合，输出点什么嘛。所以今天留给大家一个小小小小小小微作业，就是写下今天这一讲或者书的这一章给你最大启发的一句话是什么，只需要写一句话就好，请大家在作业区留言一句话。
当然，如果你愿意从动机、能力、提示三个层面来分析一下，为什么你按我的提示去完成了今天的阅读任务，那当然更好，这样你的收获也会更大。已经购买了咱们这个精读班的同学，可以添加小卢的微信，加入社群，大家一起学习实践。后面根据作业的完成度，群里还会设置不同等级的奖励。别等了，赶紧打开练习区，写至少一句话吧，一句话，一句话，一句话，很容易的，赶紧去。正在收听本节目的你，快联系微信客服 COC320。